U-Bike 很多人都使用过，它可以 A 地借 B 地还，非常的方便。但是政府要怎么样去掌控这些车子的流向没有遗失或者是遭窃呢？其实靠的就是这个叫做 RFID 的晶片。RFID 呢，如果把它翻译成中文的话，叫做无线射频。它类似像 GPS 的定位概念，可以把它粘贴放置在任何的东西上。它是串起物联网一个非常重要的核心工具。运用在商场上的话呢，只要每个物品上面都粘贴了 RFID 晶片，那么只要透过扫描，马上就可以知道客人究竟买了哪一些东西，价格多少，甚至呢还可以把它云端运算出来，究竟哪一些货物被买走的数量相当的大，必须要赶快补货。一个穿梭大街小巷，爬爬灶，借还车挺方便。事实上，我刚刚是从港前捷运站骑来这边，但是我却可以在 A 地借车 ，B 地还车。透过手机上网查 APP， 及时反映每一站租借车状况，不同颜色微笑脸一目了然。而我现在来到了洲址二号公园这一站，我从事前我就可以知道这边还有12台的单车可以借，不会没车而白跑一趟。出租单车业者也很清楚每一台车哪里出借哪里归还，透过藏在车头两旁黑色方形的 RFID 无线射频辨识，跟云端主机连线，是也是有网络连线的，就是我们一般下载 APP 都看得到，就看到目前的车辆还有可停的数量。而帮助出租单车业者方面管理，一个月出借达千万辆次流向的军师吴腾燕，累积9年心血 ，RFID 技术套用在悠游卡跟 U-Bike 身上，将 U-Bike 翻红，然后串起物联网概念，让本来只是间维修电脑的两人小公司，翻身变年营收上亿的百大企业。贩卖机、影音机、洗衣机、置物柜，甚至是到充电，甚至到商店购买。好，那这些全部都会串上 Internet， 那这样子的商机，你可以想象它会产生很多新的服务的模式。事实上，物联网究竟如何改变你我的生活？这位老兄宽松大衣藏了一大堆东西，出卖场前哦，尴尬了，因为科技让每件物品无所遁形。Excuse me, sir. Forgot your receipt.Check out lines. 广告不守效果，却很难传达物联网的本意。家庭主妇逛卖场，酱油罐、骨片包装，每一件商品都贴上了 RFID 晶片。付钱时，只要通过电子感应门，自动会算出购物篮中所有商品价钱。结账不需要再大排长龙。But the company remains ambitious. RFID 晶片贴在每件衣服的价格标签上，每件衣服就像装了 GPS 定位系统，店员很容易查出他们的具体位置，知道特卖区的衣服空了，哪一种款式尺寸不齐，及时提供补放货。RFID 其实就叫做无线射频辨识系统，是使用无线电波通讯识别对象的技术。具有通讯速度快、尺寸小、操作距离远等优点，能够把收集到的资料跟云端连接，目前已经广泛应用在零售业、存货管理、运输管理、社会安全跟医疗智慧上。产品插入 iPhone 之后，我们的 iPhone 就可以使用 IoT 的功能了。从 RFID 延伸出来的多元生活运用，现在还有这个 NFC Near Field Communication， 同样都是无线射频，只是 NFC 利用点对点功能。尤其看重的是，现在几乎人手一只智慧型手机，刚好增加它的普及率，而且放大智慧型手机功能。不必再开相机镜头扫描，碰下手机便能存下名片上的住址跟电话。两只手机碰触在一起，便能交换讯息档案。办法把物端的产品经由手机把它上传到云端，那经过云端的 Big Data 的处理之后，再经由手机下载到物端的时候，这一条路如果没有这么走的时候，整个物联网算是只能做到半套。不管是 RFID 或者是 NFC 都用得到晶片，台湾擅长在晶片设计跟制造上也嗅到无限商机。6寸晶圆可分割出20000个 RFID， 小小晶片让台湾在2014年靠着 RFID 估算创造年产值700亿，力拼10%的全球市占率。因为这样的企图心，吸引到软体大厂微软来台找合作。
而微软提供强势的前后端资讯系统设计能力，台湾厂商提供晶片，把物联网商机并做大。毕竟过去台湾缺乏软硬体整合，这回能不能把握 RFID 科技翻身，在具有主导物联网时代的潜力，也将是台湾开启下一波产业转型的金钥匙。